欢喜在地新闻继续要来讲这个东京奥运，台湾的选手是表现甲真精彩。但是乡亲啊，伫咧看比赛的时阵，是毋是嘛互紧张的比赛舞甲提心吊胆呢？都有心脏科的医师伫咧面册来发文章讲真奇怪呢。最近这段期间，心脏科门诊的病患变多了。一开始佫毋知是啥物原因，一直到伊家己嘛看这个奥运的转播了，才总算来了解。因为这个比赛实在是太刺激了，这人若伤过紧张，是会刺激到这个心脏病压起来哦。 选手厝内人伫台湾看比赛，替选手加油。看到比赛过程你来我往，不少民众伫电视机头前，心情嘛对咧真紧张。肚子也很痛，比数很近啊，头有点痛，是因为过程太刺激。看比赛伤紧张，毋但头痛、胃痛。心脏科医生伫面册讲，这段期间心脏科的病人变侪，依高血压、心绞痛等等的症头上侪。看奥运的转播，连医生家己嘛出现血压飙高。 心脏气血等等的镜头，医生讲这其实是药剂激素咧变贵。一般而言，如果在我们非常的紧张、非常专注的时候，我们的肾上腺素会分泌，然后会刺激我们的心脏，会让心跳变快、血压变高。医生讲，对一般的民众来讲，安尼状况唔免伤紧张，休困一下就会改善。不过，若是原本心脏就无规律，有心脏病病史就要注意。在观赏到一半的时候，会觉得突然的不舒服，或是其他的这个心脏的症状越来越明显，胸闷、胸痛、喘、心悸的情况越来越趋明显的时候，这时候应该要赶快休息一下，或者甚至如果这个状况没有改善，应该及早就。奥运的代表团伫比赛现场表现甲真精彩，互全台湾的观众看甲拢真嗨。不过伫看比赛以外的时间，要是要注意家己身体状况。漂边奥运也未结束，家己就要先去病院报道。